欢迎来到讲鬼故事的曼生。若喜欢我的频道，欢迎订阅、按赞及分享。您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创作动力。那么，故事开始咯。今天要说的故事是取自小红书，内容细思极恐且令人不安。故事将由第一人称叙说。那么，故事开始咯。现在是晚上的11点35分，那个人又在我家门口咳嗽。这种情况已经持续1周，几乎每晚他都会在门外待上一段时间。只要听见咳嗽声，我就知道他来了。猫眼里看不见他，但他就在外头。我当然不敢开门，他这种行为摆明是盯上我这个独居女人。我是昨天找到这个小区的保安调监控的，起初他们不愿意，后来见到我发火，只好答应。小区的道路上监控没有拍到他，楼层的通道里又没有监控。唯一逮到他的只有电梯内的摄像头，他出现的那几次，电梯里面都没有别人。他个头不高，瘦瘦的，穿一件藏青色的短款羽绒衣。奇怪的是，他的羽绒衣是反着穿的，拉链在背后。还有，一般人进电梯不都会转过身站吗？而他没有，他走进电梯后就没有变过姿势。电梯停下后，他就这么倒退着走出去，自始至终都是低着头，看不清容貌。保安们也认为这个人相当有问题，表示说会加强小区的安全管理，并叮嘱我下次再看到他的时候，马上打电话到保安室来。因此，他刚才一出现，我就马上拨电话到了保安室，请保安们立刻上来。果然有人敲门了。猫眼里对方穿着是保安的制服，还戴了口罩。我问他是谁，他说是小区的保安，因为接到住户拨打来的电话，所以上来看看。我仍然不放心，让他摘下口罩。他把口罩拉了下来，从猫眼笑了笑，然后再戴了回去。这个保安我没有见过，但他笑起来是蛮和蔼的，行为也挺负责。我打开了门，谨慎地朝旁边瞥了几眼，那个人已经不在了，他肯定逃走了。你过来的时候没有见到他吗？我说。保安摇摇头，我想趁这个机会去逮住他，一劳永逸，便走了出去。2部电梯全停在这一层，说明他没有乘电梯下去。保安的反应比我还快，已经消失在旁边的安全出口。他显然看到了什么。接着我听见一声叫喊和撞击声，走过去看见保安脚边有一个人，你看看是不是他？还想跑。地上的人侧身躺着，好像晕过去了。他只穿了件毛衣，由于一次也没有见过真容，我实在分辨不出来他是不是那个人。不过奇怪的是，即便躺着，也不难看出他是一个身材高大魁梧的男人。看监视器时，那个人个子明显不高，保安的个子也不高，宽大的保安服松垮的挂在他身上，一点也不合身。除此之外，衣服领子也没有翻好，似乎是仓促了时间穿上的。他咳嗽了一声，我顿时间有种不好的预感。这咳嗽声为何会如此熟悉？跟那个人的声音一模一样。我认不出来了，我先回去。我说，尽力让声音不发抖。你在此确认了。他说着后退2步，挡住我回家的必经之路。我不动声色地倒退着，然后发疯似的沿楼梯跑下去。声控灯一盏一盏的亮起，我简直要崩溃了。不知道跑了多久，直到看见1楼的标示，我才如释重负，松了一口气。这时，一个保安的背影出现在我前面。喂，保安！我抓住救命稻草似的喊道：“上面有人！”他没有回头，我以为他是耳背，我喊了一声，他却仍然傻乎乎地站着。突然间，他的双手反转到背后，倒退着向我冲来。最后，你们有听到刚刚的敲门声吗？或许现在有人就站在你家门口。欢迎分享对这则故事的想法，可以留言与我分享与讨论，支持就是我的创作力量。